上哪去了？啊，都躲着我。嘿嘿，起床喽！出操喽！都起床喽！啊，好啊，这么大院子我一个人溜达。干嘛呢？小赖，走啊！搭个架子，种点丝瓜呀、黄瓜什么的。会搭吗？现学的，网上教。不是这么搭的，瞎折腾。我都跟这个梨子六小姐学半天了，这还能搭错了？学了半天管什么用？纸上谈兵。我都种了半辈子地了，就没见过这架子这么大的。要不您来？小子，今天我就让你开个眼。哼！好，我们大家站好啊，预备，开始。抱球，左推。我说，这2天咱们这儿踏实多了吧？这6毛钱蒋疯子他没折腾啊。嘿，就怕他3天热度，新鲜劲儿一过还得闹。我看他不敢。大伙儿瞧啊，就那小菜园子成了他的宝贝疙瘩了。他要是再折腾发飙啊，我就把他那黄瓜秧都给他锯了。好，对，咱给他来个投鼠忌器。对，这接黄瓜秧啊，就是咱手里的核武器。当然，咱有承诺啊，不先使用，看他表现如何。睡觉喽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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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蒋爷爷，我是怕您一个人住的太孤单了，就给您送个室友来。不用不用，我一个人住挺好，我不要室友。好的。回来。是这样啊，他呢未经院里允许私自挖了菜地，所以您要是不收留他的话，这可能明儿啊就得离职了。严肃点。那他走了之后，那菜地还能留着吗？我能给您留点肥料。那得住多久啊？住到我把房子问题解决了吧？啊，那来吧，去吧。不合适吧，俩大老爷们儿。您笑什么呀？你放心吧啊。晚安。马菜。5条。9桶。糊了！哎呀，单标
倒酒桶，运气好的挡都挡不住啊！人逢喜事儿手气冲。今晚请客啊，请客吃饭。是的，马上别走啊！我老公出差要回来了，明天一早到。哎呦，你俩这夫妻感情真让人羡慕。我再打2圈得回去了。哦，明早还给他整理行李。哎呦，你这家大业大的，这点事还得你折腾。他助理是干什么吃的？他助理是个毛头小子，能干嘛呀？男助理，难怪呢。这男人啊，照顾人就是次点儿。我看他敢找个女助理试试，借他撒胆试试。活腻了。姐漂亮。下周组局一定要来啊！好的，好的。哎呀，手气太好了。姐，我求你的事儿怎么样了？那事儿我没忘，等他空了，我找机会跟他说。谢谢，不用谢，我知道你不是为那老人，为你闺女。谢谢。我今天来啊，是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。那家开发商同意啊，把原定的补偿款从1/3提高到1半，发给蒋六毛。这不算什么好消息吧？这倒来倒去才是原来的1半儿。这就不错了，这已经是我们能争取到的最好结果了。我觉得他不会高兴。小野，这就是你们的工作了啊，动动脑筋，想想办法啊。对了，这蒋爷爷爱收垃圾是一个老毛病吧？那当然了，你以为他大外甥为什么不让他住家里吗？他把外面捡回的垃圾啊，都快把自己的屋子填满了，哎，而且还不让人收拾。哎，零添加零防腐，划时代的营养土。哎，这袋子你不要了？不要了，这哎，给我吧。你干嘛用啊？这个晴天带伞，省得用的时候着急呀。这多脏啊！它脏什么脏呀？不就点土吗？抖了就完了。您要是想要袋子，我这儿有的是，你别要这个了。说你们年轻人啊，过日子就不知道节省啊啊！又不拿它过日子。哎，快递到了，买了什么呀？这么多？干嘛呢？解压，有用吗？凑合吧。这解压还得靠吃。著名的浪漫主义诗人过江东曾经说过：“这一饱它解千愁。”吃点吧。没胃口呀。人家开发商给了新的方案，说直接给现金，但还是70平的价格。这没什么用啊。你以为呢？我妈的面子也就这么大了。这太尽力了，生意就是生意。也是，人家凭啥白送他？您之前可不是这么说的。那主要是怕打击你。你少给我在这马后炮，赶紧想办法。我能有什么办法呀？能想的都想了，你别想。哎呀，反正嘛，我又
不跟江爷爷住，对吧？我不着急。有办法，有招有招，只要思想不滑坡，办法总比困难多，是不是？这就对了嘛。努力开动你的小脑瓜。哎，你干嘛去？有胃口了，吃饭呀！什么？侯爷，把你平时看那些发给我瞅瞅。怎么呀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就那个什么，惊天消息，太可怕了，神奇疗效，多活10年，不准不是人。那个公众号。哦，你不是不相信那玩意儿吗？你净说是什么胡说八道谣传。谣言就像吗啡，在坏人手里面就是毒药，在医生手里面它就是药。我发给你。那行，我发给你。得嘞。哎呦，还有这事儿呢！怎么了？世界哗然，拆迁房质量不合格，地基倾斜，房屋漏水，居民损失惨重。哎，这不就是您那村的开发商吗？我看看，这什么也看不清啊！哎，是不是我们村里的房子出事了？是同一开发商，不是你那村儿。那伤着人没有啊？啊，那都没有，就是房子被水泡了，又得重新装修，得花不少钱，损失惨重。那就是施工质量问题。是啊，看来这开发商的水平不怎么样，估计很难卖出来。那泡过水的房子谁还买啊？哎，这有卖的，这价格减半都没人要。你看这事儿，那维权呢？告他呀！哪儿那么简单呀？牵扯这么多人，没个3年5年下不来。我现在就是担心您那房子，你说给您500平卖不出去，不也白搭吗？村子有那么多人，而且您又出走多年，谁顾得上您呀？到时候再凉凉了。哎呀，吃吧，快凉了。心都凉了。那啥，看报呢？有啥新闻啊？国内的、国外的都有。有没有那房子漏水的消息啊？那太多了，泡水啊还是轻的呢。我听说，整栋大楼都塌了，就前几天的事儿。整栋大楼？嗯，哎呀妈呀！院长，我房子的事儿办得怎么样了？他们吧，给了一个新的方案，但我觉得不合适，就没跟您说。那你赶紧说说啊！哎呀，您看你急的，这边坐，喝口水。哎呀呀，我不喝水了，你赶紧说吧。他们嘛，就图省事儿，想把房子折成钱给您。按多少钱算呢？全价的一半吧。一半儿，哎呀，少了点儿。其实已经很不错了，至少比原来多了不少。这要是再拖着，这万一……
您要是觉得不合适，我就让他们再想其他方式，咱不着急。您就行了，不等了，不等了，再等啊，连一半都没有了，我跟他们可耗不起啊！您答应了？答应了。就是说嘛，您看您一个人住那200的，哪有咱们这舒服？您看那这院子大行，的。你赶紧跟着联系吧，行，省得夜长梦多。我去。这下高兴啦？高兴，当然高兴了。哎呀，您啊就该听我的，存上一笔理财，10年8年后又多一笔。哎呀，还10年8年的，我还活不活了那么久啊？哟，就您这身体，只要您高高兴兴的100岁。哎呀，那可借你吉言了。至于吗？这么高兴？那是天下太平，能不开心吗？也是，您真是太幸运了，不像我，只是陪睡跟出主意。知道您辛苦了。说吧，要什么奖励？一顿饭吧。哎呦，就这个呀？就这都不一定答应。太瞧不起我了吧？说吧，吃什么呀？主要是请咱妈吃饭，她帮了这么多忙，不得意思意思。知道了。哎，蒋大爷没来？没有，他那个早饭的时候说不舒服，喝了点热水，躺下了。不舒服？你别教了，回头跟你玩命他。蒋大爷，听说您不舒服？肚子疼。哎呀，你说千防万防还是被敌军投毒了。去你的！好的。怎么样啊？哎呀，之前体检没什么大问题，只不过这也没有肿块。您拉肚子吗？拉呀，这一上午啊，拉了3回了。哎呀，我想明白了，昨天护工帮我那个打扫厕所，哎呀，我喷那个洁厕灵，哎呀，弄得满屋子是味儿啊！哎呀，这有关系吗？怎么没关系啊？我要是过敏呢？您喝了？我喝哪门子洁厕灵啊？你这还不是没喝就没事儿，你过敏也不至于拉肚子呀。确实是有人对消毒水过敏。你看，你医生怎么说的？如果是皮肤接触的话，至少得红肿。你看，可是我看您这身上也没有红肿啊。
我看什么呀？我看，您是不是吃坏东西了？我就吃了点饭。您吃的什么呀？是食堂的吗？是不是这个呀？哪儿来的呀？捡的。哎呦，来闻闻。都馊了，你还吃？我闻着没坏。这是夏天，夏天，您吃东西这么不注意，您不拉肚子谁拉呀？您再看看您这一屋子东西，您这就是一垃圾堆。我跟您说，您说万一这脏东西跑别人屋去了怎么办啊？都是老头老太，抵抗力又差，怎么办？谁负责？哎，您这简直就是一生化实验室，这要是还不得病，您身体是真够硬。烧不烧？36度8，非常健康。把这东西都给我清出去！别让他给我动！还想拉，都收拾出去！别给我扔！多给他开点药。哎呀！好家伙，您这汤扔了，罐子还留着呀？留着腌点咸菜什么的。不疼了？不疼了，好多了。东西不能乱捡，更不能乱吃啊！不捡了，捡了也得让你们给扔了，浪费东西。哎，那书别扔啊！这书你长胎不长肉的孕期营养餐单，您还有这想法？哎呀，那都给孩子看的。哎呀呀，坏了！咋了？我收哪儿去了？啊，什么呀？存折啊，房钱呢？您放哪儿了呀？哎呀，我不是怕丢吗？我藏起来，可是现在收哪儿我忘了。收哪儿？这也能忘？这，你别给我捣乱。收哪儿？哎，那摞书和杂志呢？我问你放哪儿了？扔了，你扔了，那存折在里头呢，赶紧给我找去！去，我去！垃圾呢？哎，那个垃圾都刚刚拉走了。哎呀，快点儿！哎呀，快点追呀！快追！快点追呀！完了，哎呀，我一辈子存款全在这个车子上了，我可咋过呀以后？蒋大爷，蒋大爷，这儿呢，这儿，咱可以挂失啊。能挂失，你让我着这么大急吗？请收好您的存折。好，谢谢啊。哎，幸亏是存折，这要是现金就真没了。下回别把它跟破烂放一块儿。那不都怪你啊！火急火燎的，把东西都给我扔了。您这儿跟垃圾场似的，谁分得清啊？谁住垃圾场？你在住垃圾场呢？我住。你看那女的老看我，咱俩一红脸一白脸，谁看咱们呀？是不是？还真是。阿姨，这老同志，你姓蒋吧？你是姓蒋吗？你是？你不记得我了？我看你真有点眼熟。我是张碧华。哎呀，张碧华啊，还真是你，我都不敢认了。你变化咋这么大呢？哎呀，老了呗。哎，不老，你跟小时候一样好看。那不可能，真的。开玩笑的。要不您先聊着，我回去。哎，你回你的，
那你把存折给我。这不拿着呢吗？你还那脾气啊？你还挺好呗？挺好的。啊。来坐。哎，坐。服务员。哎，服务员，我们没要水呢。这是送的，每个客人都有。免费的。哦。嗯。哎，我来。这个，这个，再来份这个，啊，不着急啊。好。哎，拿这吸管吸呀，你看。哦，会了。这家馆子在这一带呀很有名的，你没来过呀？平时我都在家里，我不爱出来，不像你似的，老早就离开村儿了。你看你现在，都像城里人了。早早离开村儿进了城也不是啥好事。你看，家里的老房子卖掉了，户口迁到城里了，这回这拆迁，我就没有拆迁款。是吗？可不，我在村里还分了一个70平米的房子呢。你啥也没分着啊？我1分钱也没分着啊！当时啊，我嫁到城里了，风风光光的，哎呦，好家不得了了。这2年不行了，风水轮流转。哎，不过我也想开了啊，哪那么多好事都轮得上你呀？那些便宜都让你一个人占呐。哎，你说。当时要是，我想说，当时我要是嫁给你，你务工走了，这一走啊，就是好多年，一点音信都没有。你让我等到啥时候？也不是说不能等，可是父母不行啊，那老人着急。老人一看这个男方条件，哎呦，说不错，这不就逼着我嫁吗？我最后我跟你说句实话，我是身不由己。我听说是个会计，是，挺有文化的，挣的也多。其实吧，就是拿死工资的。他对你挺好的吧？对我那真是没说的，就是呢，寿命太短了。女儿一上学。人没了，走了。哎呀，我不该问呢。哦，没事儿。那孩子挺好的。挺好的，一个女儿，开网店的，反正啥事儿不用我操心。服务员，我来。好嘞。动叉子，动刀，哎，有筷子吗？来，小姑娘结账啊。这代金券能用吗？哦，可以用的。哦，那我除了这代金券，我还要付多少钱？您一共消费了215元，除去代金券的话，您只需要再付15元就可以了。来，这10块，这是5块。哎，哪能让你花钱呢？嗨，不是，我来。哎呀，你别跟我抢麦行不行？叫人笑话。付完了。实在人儿，我就是再没有拆迁款，我这顿饭还是请得起的。那下回我请。哎，好，下回你请啊，说定了。给你个机会。
啊，这是。高你，要不起？要不起？撒酒。撒酒啊？要不起？嘿，赶紧走，赶紧。又来了。86。炸了！哎，你这会儿。赶紧帮我办点事儿。啥事儿？怎么意思？这个又出什么幺蛾子呀？犯病了！来，拿来。哎呦喂！我才知道，你们怎么又翻出来了？我就是收拾收拾，该扔得扔。你说啥？扔？那么大声干什么？我就让你帮我看看哪些东西该扔。都不该扔，全是宝贝啊！你看这吉他，这声多脆啊！扔个存折差点要了我的命，我可不敢。哎呀！上回是上回。哎，林森，我把存折早藏好了，就藏在我身上，洗澡时候都不离开。我要不是看着心疼，自己下不了手，我用得着求你啊？这忙你帮不帮吧？我是不敢帮了。你要不帮我就找小叶去，说你不帮助我收拾卫生。我这软柿子都快被捏成汤了，你们怎么都欺负我呀？咱俩不是关系好吗？这个院里头，我除了信你，就是信小叶。哎，您那些宝贝收拾好了？早藏好了。藏哪儿了？我就藏这里。那我还能告诉你啊？你赶紧把摊在地下的东西啊，全给我收拾了啊！哎呀，我躲一会儿，我看不了，我下不去手，我心疼了我啊！扔错了别怪我啊！不怪你，你扔吧。你要扔还往回拿。干嘛呢？扔什么呀？跑这么远？哎呀，替蒋大爷扔垃圾。哟，你把他这宝贝都扔了，不跟你拼命啊？这老头也不知道中什么邪了，跟我这玩断舍离呢。他打西边出来了。可能觉得现在有钱了，不惜的收破烂了吧？哎，找谁呀？蒋六毛，我事先约好的。哦，哎，来，别着急，登个记。干什么？登记。这管这么严啊？这不就养老院吗？怎么的？怕我把你们老头给偷走啊？严点好，现在外边啊是知人知面不知心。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意思啊，想进去就得登记。不是你这人说话怎么那么难听啊？怎么了？什么叫知人知面不知心呢？嗨，这是咱们规矩。阿姨，啊，我们养老院就这规矩，进去之前都得登记。你谁呀？我是这儿院长。哟，院长这么年轻啊？张阿姨。哎呀，你啊，你又认识？蒋大爷朋友啊。哎呀，你们蒋大爷天天给我打电话，让我过来看看他，我哪有那时间呢？今儿好不容易我说抽点时间过来，你瞧瞧，又登记，嗨，这太麻烦了。登记我煞有介事。张碧华嘛。别，哎，行了，我自己来吧。其实吧，我就是想知道你们蒋大爷在这里生活的怎么样。哦。现在我进不进去意义也不大了。哪儿认识的？那天银行。你蒋大爷住几号房间呢？201。我说哪个楼？就走到头左转，宿舍楼就那一个。就一个楼啊？嗨，我以为你多大个干部呢。
我说这老头又洗澡又收拾屋子呢，哼，原来如此。你别告诉我说蒋大爷看上他了。反正上回蒋大爷那眼神就不对，应该是动了心了。这老太太我就不知道。过三爽，我每次让你出去给我盯人，你怎么还给我答应回来一个？哎呀，你过来看看！看什么？你看我这架子搭的，你看看，这像不像一排排的战士啊？站着啊！你再看看这小苗，你看看我这地种的啊，这小苗长得多壮实啊！你就让我看这点地呀，我以为多大一片呢！哎呀，这夸张！哎呦，我发现你这人真逗哎！你都进城多少年了，城里日子你还过不惯哈？就愿意和这个土旮旯打交道。这啥人不跟土旮旯打交道啊？啊，什么人都是靠泥土长大的。哎，你说我在大外头呢，住的楼房是挺好，可我住不惯呢，憋得慌。你看在这儿种的菜，啊，伺候小园子，多开心呢这。哎，老蒋，你们这院里这么多人，你跟谁关系好啊？跟谁？跟谁关系好？嗯，没有。你看我就猜着你没有，就你这脾气，把人全得罪完。哎呀，我呀，我是不愿意搭理他们。你说一个老头老太太有啥意思？你说，就说那个，就那老太太，疯疯癫癫的。你说，我跟他聊啥呀？我跟他聊啥呀？真是疯疯癫癫那，哎，他是不是那个阿什么那个？对，糊涂着呢，整天的，啥也记不住了。哎呀，糊涂。哎。你是老二吗？你是大舅？哎呀妈呀，你咋胖这样了？哎呀，大舅啊，真让你受苦了，大舅啊，想死我了，大舅啊！放开！哎呀，大舅啊！哎呀，大舅，别整这出！你受苦了，大舅。又是找您呐，客人可真多呢。多不多关你什么闲事儿？看着蜡烛上的数字闪跳，伴随着身边来往的欢闹，时间像生日蛋糕，一道一道被层层围住的新老朋友分挑。最初陪我吃蛋糕的人，你的白发又多了几根，每次送来的祝福都那么认真。最初给我唱儿歌的人，你总是不嫌弃我笨，一遍遍地教我直到夕阳时分。算一算，你曾